刚把行李托运了啊，然后现在去安检，去候机。这是安检的地方啊，工作人员说来这边安检，这边人少。厦门机场管得还挺严的，安检了半天才进来。现在要去登机口了。这厦门机场里面的座椅啊是这样的，还是皮质的呢。由于航空公司原因，决定取消今日飞行。在此，我们听啊，刚才好几个航班都取消了，大概有10多个。哇，上飞机了，一会儿要起飞。山东航空的飞机餐，一袋榨菜、白菜、鸡肉、米饭，还给了一个面包。这是橙汁儿，来吃碗驴肉汤。啊，这驴肉通红通红，下边还有粉丝。这一碗15块钱。我一瓶干了还干。还要了一个驴肉火烧，火烧看起来挺好吃的。哇，6块钱一个火烧。这边的特色。猜猜我现在在哪？我现在在河北省的沧州市。昨天还在厦门穿着短袖呢，今天来到这边就得穿毛衣了。这边气温也就10度左右，也挺冷的。我现在在沧州的大街上溜达溜达，刚才吃了一个驴肉火烧和驴肉汤，还挺好吃的，是这边的特色。看这边的人啊，都已经穿上羽绒服了，还是挺冷的天气，只是没有下雪而已。这摩托酷啊！现在是下午的3点半，天呢就有一点要黑了，这边黑天早啊。树叶也已经完全掉光了。前面呢有一些共享单车，这个城市啊有共享电单车。沧州有一个清真大寺，就是左手方的这个，但是因为疫情啊也关门了。看没看着刘记烧鸡老店，在它那个牌子旁边啊写了2个回，左边那个牌子上写的也是回，这就是清真的店。果然不出所料，已经关门了。路两边啊都是这种店铺，卖茶的，还有饭店。这里啊是一个中心位置了，中间还有块大屏幕没开。这路还挺宽的啊。他们的电动车前面也有那个像背一样的那个挡风的，这样开起来就不会冷了。因为最近啊一直限电，所以他们就把这个大屏幕给关了，为了节省电量。是卖糖葫芦的，拍个照啊，谢谢。来个糖葫芦吃，这大糖葫芦就天冷的时候才好吃，全是糖。这糖葫芦3块钱一个，啊，全是糖，还有这么多，这都是。这边是啥的？这黑色的好像是啥呀？红薯啊，我看不出来。哎，这边还有山药糖葫芦，看没看着？啊，这个好像是枣还是柿子，这个好像是橘子的。左边这个呢好像是茄子，我不知道是茄子还是红薯。啊，这边还有草莓啊，是糖葫芦。这边有一个步行街。过去逛一逛，这就是那条步行街了。这条步行街不太长啊，我是不是来了一个假的步行街？这有个炒酸奶、烤冷面的店，我去来份烤冷面吧，来个烤冷面尝尝。这儿呢还有一些烤酸奶、烤冷面，价格都不贵啊，都挺便宜。整了份烤冷面。尝尝咋样啊？看有没有东北的烤冷面好吃。刚才问了一下烤冷面的老板，他说沧州没有什么特别中心的那种商业区，
最近发展好像盖商场啥的都整得特别分散，而这个城市也不是特别大，那就随便转转吧。哎，在我正前方有一个大康美食广场，我看着大康美食广场，叫大康美食广场。啊，这个广告牌可真大啊，这么大的一个大广告牌，上这里头看一看吧。这边有个电梯可以直达5楼美食广场，我上去看看啊，看都有什么吃的。刚才一进电梯啊，还有一个开电梯的，然后还查了我的健康码和行程码，这就来到了5楼的美食广场。看这个美食广场还挺大的啊。一般北方的就是美食城啥的都在一个商场的楼上顶楼。我先把烤冷面吃了吧，要再不吃就凉了。烤冷面。还行，有点甜，因为我看见它放番茄酱了，有点甜，但是还挺香的。烤冷面啊，每个地方的做法都不太一样，但是这个烤冷面啊，它放的番茄酱就很多，就很黏很甜，是甜口的。但是有的地方烤冷面就特别咸，就每个人的口味不一样。所以说，有的地方你就觉得好吃，有的地方做的你就觉着不好吃。这个还可以，这是鸡蛋，还有洋葱。基本上烤冷面里面都有洋葱和鸡蛋，其他的你可以加肠，加什么别的东西。我要的这个烤冷面就什么都没加，是5块钱。我记得前一段时间在山西吃的时候，在太原吃的烤冷面，就这样一份要8块钱。但是在我们东北吉林那边的话，这样一份大概是在3块到4块吧。我们那边比较便宜，而且做的挺符合我的口味，就比较好吃。这边的也还好。在商场里啊，有一个玻璃地板，从地板看下去能看到楼下的建筑。这样看着还有点恐高呢，下面看的一清二楚。这样看下去是有点吓人啊，都能看到。然后这边呢，前面也都是。走过去看一看，哇，看见一个小孩在下边玩，这看着是挺吓人的，特别对于恐高症的人来说。这儿也有，看看这边。然后这上面还有灯在不停的闪。现在才刚刚5点钟啊，天就已经快黑了。这边天黑可真早。路边路过一个烤鸟蛋的，给我来2。什么酱？什么都有什么酱？番茄酱、香辣酱、香辣酱、蒜蓉辣酱啊，要蒜辣酱。嗯。现在搬到楼来2串。搬楼上去了。没搬。楼不是都下来了吗？下了没去，不去了。少酱的。有楼还不去了。哎呦，在这边挺好，不远走路。在哪边走？好了，青山路。哦。啊，这传说中的烤鸟蛋其实就是烤鹌鹑蛋，尝尝味道怎么样？是吧？我非常不用了。哇，好吃，不是，真香。你说味道还挺不错的啊，特别是抹上这个酱之后，特别是这么冷的天的时候，吃更好吃，真香。然后这是烤鹌鹑蛋。好像是这一个是半个蛋吧，3块1个，5块钱2。看没看见这烤鹌鹑蛋烤出来是一半的，不是一个圆球。一串有5个蛋，2串10个蛋。